我找不到很好的原因去阻挡这一切的亲密，这感觉。从小就在荧幕上的杨紫，如今也已经奔3了，到这个年纪也总是被频频催婚。在综艺上，何炅更是给杨紫介绍对象。事实上，就杨紫目前合作过的男演员，个个都是颜值和实力并存的，但他们都只是把姊妹当哥们。毕竟杨紫大大咧咧的性格真的很讨喜，小猴子真是靠实力把身边的桃花都赶走了。不过自从在和肖战合作余生后，战哥在这群男友们中脱颖而出。在遇到肖战之后，杨紫第一次露出了小女生娇滴滴的样子，而且在肖战数次事件之后，杨紫更是不顾外界舆论，第一时间站出来支持肖战。就这份独特的情谊，说明肖战对杨紫真的很重要。不过两人目前为止只是很好的朋友，要是真的有什么发生，粉丝们也是很支持的。事实上，其实战哥看姊妹时的眼神也有点不清不白，一看到杨紫就露出那副不值钱的笑，更是被网友吐槽从来没看过这样的战哥。一次肖战杨紫在天台拍戏，杨紫的裙子被大风吹起，战哥看到后马上大喊，让姊妹拿旁边的包包压一下，看上去真像个老父亲，操心极了。对此，你喜欢肖战杨紫这对 CP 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